大家好，我是阿飞。今天是来果园里找鸡枞的，但最近不管鸡枞也好，还有野生菌也好，都比较少，所以就没有上山哈。今天呢下来找鸡枞的时候，看到这个板栗已经熟了，应该是刚好可以吃那种比较嫩的板栗。就弄这么点，有点像大蒜哈。反正够吃一顿就可以，还要剥皮。哇，我感觉剥完皮没什么了。满满一篮子的板栗，最后只剥了这么点，因为它非常小，就相比它完全成熟之前呢，估计只有它的那个成熟时候的五分之一。哎，像我们吃一个看看这种。嫩脆，然后你嚼的时候那个汁液会爆出来，像水果，你感兴趣吗？这个栗子按理说熟了栗子呢是没有什么水分的，但这个嫩的栗子非常的嫩，非常的脆。一嚼就水分爆出来，这水分呢带着板栗的香味，还有清甜味，甜甜的，非常好吃。剩下这点呢，我拿来烧肉，刚好应该够一餐的。这个太好吃了，这个生吃的时候都非常好吃，但是烧出来肯定更好吃。
先炒个糖色啊，丢丢的油，开个小火，这里有香叶，沙仁、草果还有八角，炒一下。生抽和老抽，这里是。加水，那烧转之后呢，就调成最小火，我转移到这个颜色非常棒，这一头啊，嚯、哦，很软烂了。不错吧，开吃，这辣椒是刚才煎的，还有点烫哈、啊、实际上这个红烧肉的颜色要比刚才里面拍的好看。好，先来一口这个酱汁，红烧酱汁，来头肉，这红烧肉已经被我炖得入口即化了，还有这个板栗超嫩啊，就是轻轻的都不用怎么用力，这样就碾开了，然后因为这个板栗比较嫩，所以它那种颗粒感是非常细腻的。
这辣椒有点辣哈。满分红烧肉。